他来看到在花莲有一间咖啡厅，利用了鲜奶油、冰淇淋等配料，将松饼变身动物或是可爱的雪人，吸引游客打卡拍照。另外呢，还有一家咖啡厅推出了油画吐司，颜料是用马铃薯粉，再加上蔬果粉来调色，不管是清水断崖还是泰鲁阁，通通都可以画上去。可颂松饼上放上一球又一球的香草冰淇淋，再小心翼翼贴上灵魂之窗，简单装点一下，可爱的雪人松饼就此诞生。都是惊呼哇哇，好美哦，哎，好可爱啊！小朋友看到一些，比如说我们画作圣诞节麋鹿。有迷路的样子，他们就很兴奋。花莲寿丰乡这间咖啡厅推出特色甜点，像是这款松饼，在挤成云朵形状的鲜奶油上撒上巧克力粉，稍微打拌后，松饼瞬间有了生命。而这些甜点可不是只有外表，又不会很甜，然后很好吃。爱玩创意的不止他们，花莲博爱路上这间咖啡厅也是创意连连，本身学美术的老板把脑筋动到甜点上，把吐司当作画布，一笔一笔勾勒出花莲的山海。别担心颜料可食用，以薯泥去作画，然后颜色部分会去加蔬果粉，像红色的话我是用甜菜根，然后黄色是南瓜粉，绿色是菠菜，然后蓝色是蝶豆花粉，把自己的所学跟自己的兴趣结合在一起。另外饮品也别具风味，将五颜六色的蝶豆花冻慢慢堆叠，然后放上气泡水，让透明的玻璃杯中有大海沁凉的感觉。现在甜点不只要美味，还要有高颜值。记者综合报道。